水库设施维护。大坝结构物定期安全检查。曾文水库水库设施维护包括有一、大坝及附属结构物定期安全检查，检查项目包含坝体、溢洪道、泄洪闸门、电厂、各项工程设施，均实施相关项目之定期检查与维护。此外，每五年并委托专业工程顾问公司进行整体性的大坝安全评估工作，以确保水库设施安全无虞。防汛道路、环湖道路养护。养护项目包括路面及道路边坡之定期养护，尤其当地震、台风、豪雨等天然灾害发生后，导致坍塌崩坏时，需要及时进行抢修处理，以确保人员、车辆通行之安全。